2019年5月13日0点06分，联合报记者陈丽仪台北报道，全家便利商店携手台湾农林推出联名茶饮。图：全家便利商店提供分享台湾茶饮，一年有超过1500亿元的商机，超商也积极抢攻现煮茶饮市场，不断推出独家特色茶。全家便利商店莱斯卡啡携手本土百年茶厂台湾农林推出时光茶旅联名茶饮系列，六月还将在推出期间限定的话题联名茶。7ELEVEN 现煮茶饮品牌现萃茶新推出地区限定的统一布丁纯奶茶，加入一整颗统一布丁，甜度可依消费者喜好调整。鲍克马尔特则主打限量贩售的创意台日混搭现煮饮料玄米海盐抹茶拿铁。全家便利商店莱斯卡啡去年春季和英国皇室御用品牌唐宁茶合作推出联名款现泡茶饮，开卖至今狂销超过400万杯，新夏与台茶始祖级的台湾农林携手，重现府城飘香超过半世纪的古早味仙女红茶、仙女纯奶茶，是台湾农林120年来首度与通路合作研发信君现煮茶饮市场。莱斯卡啡更创超商首例，将茶叶冲泡的新鲜茶汁以快速冷冻技术制成冰萃茶砖，锁住仙女红茶的清新香气及红艳汤色，宛如新鲜现泡。仙女红茶、仙女纯奶茶均为 620cc 大容量冰饮，可选有糖或无糖。即日起至5月21日，全家便利商店莱斯卡啡仙女红茶原价45元，会员尝鲜价35元，仙女纯奶茶原价65元，会员尝鲜价49元。活动期间莱斯卡啡全品项任选第二杯七折，指定款同商品10杯85折。7ELEVENCITYCAFE 旗下现煮茶饮品牌现萃茶店数目前已达1500家，品项数多达13种，主打每天新鲜现萃茶饮，历年可卖出超过1000万杯，其中热销第一名为四季春青茶，冰饮销售占比也随着气温逐渐升高。新品一颗柠檬红茶刚上市2周就带动销量成长超过20%，下划线 11 统一布丁纯奶茶目前仅限桃竹区200间门市贩售。图：七下划线 11 提供分享新推出的统一布丁纯奶茶，在特大杯冰奶茶中加入一整颗统一布丁，目前仅限桃竹区200间门市贩售，即日起至6月4日一次购买2杯现萃茶经典红茶系列商品含奶茶可享特价第二杯6折。鲍克马尔特今夏限定的玄米海盐抹茶拿铁，喝得到玄米抹茶清香与脆 Q 口感。图：奥克马尔特提供分享奥克马尔特夏季限量开卖的台日混搭现煮饮料玄米海盐抹茶拿铁，选用低温焙炒而成的台湾在地玄米，搭配日本静冈抹茶粉，并添加海盐，让口感更有层次。喝得到玄米抹茶清香与脆 Q 口感，预估可带动现煮饮品业绩成长15%。莱斯布洛克阿兹会。